金光明經鬼神品第13。佛告功德天：若有善男子善女人，欲以不可思議妙供養具，供養過去、未來、現在諸佛世尊，及欲得知三世諸佛甚深行處，是人應當必定至心。除有是經流布之處，若成邑村落，舍宅空處，正念不亂，至心聽是微妙經典，爾時世尊欲重宣此義，而說偈言：若欲供養一切諸佛，欲知三世諸佛行處，應當往彼成邑聚落，有是經處，至心聽受，是妙經典，不可思議，功德大海，無量無邊，能令一切眾生解脫，度無量苦。諸有大海，是經甚深，初中後善，不可得說。譬喻為彼，假使恆沙，大地微塵，大海諸水，一切諸山，如是等物，不得為喻。若入是經，即入法性，如心法性，安住其中，即於是典金光明中，而得見我釋迦牟尼，不可思議。阿僧祇劫，生天人中，常受快樂，以能信解聽是經故，如是無量不可思議功德福聚，即已得知。隨所至處，若百由旬，滿中盛火，應從中過。若至聚落，阿難若處，到法會所，自心聽受，聽是經故，惡夢古道，五聲諸獸，變異災禍，一切惡事，消滅無餘。於說法處，蓮花座上，說是經典，書寫讀誦，是說法者，若下法座，以時大眾，猶見座處，故有說者。或佛世尊，或見佛像、菩薩色像、普賢菩薩、文殊師利、彌勒大士及諸形象，見如是等，種種事已，尋復滅盡，如前無異，成就如是，諸功德已，而為諸佛之所讚歎，威德相貌，無量無邊，有大名稱，能卻怨家，他方盜賊，能令退散，勇悍多力，能破強敵，惡夢惱心，無量惡業，如是惡事，皆悉寂滅。若入軍陣，常能勝他，名聞流布，遍閻浮提，
亦能摧伏一切怨敵，遠離諸惡，收集諸善，入陣得勝，心常歡喜。大梵天王33天，護世四王，金剛密跡，鬼神諸王，散支大將，禪那應鬼及緊那羅，阿耨達王，疏喝隆羅王，阿修羅王，迦樓羅王，大辯天神及功德天，如是上首諸天神等，常當供養，是聽法者，生不思議。法塔之上，眾生見者，恭敬歡喜。諸天王等，亦各思維，而相謂言，令是眾生無量威德，皆悉成就。若能來至，是法會所，如是之人，成上善根。若有聽是，甚深經典，故嚴出往。法會之處，心生不可思議正信，供養恭敬，無上法塔，如是大悲，利益眾生，即是無量。心法寶器，能入甚深，無上法性，由以淨心，聽是經典，如是之人，悉以供養，過去無量百千諸佛，以是善根，無量因緣，應當聽受，是金光明。如是眾生，常為無量諸天神王，之所愛護。大辯功德，護世四王，無量鬼神及諸力士，晝夜精進，擁護四方，令無災禍，永離諸苦。悉提桓因及日月天，閻摩羅王，風水諸神，韋馱天神及毗柳天，大辯天神及自在天，火神等神，大力勇猛，常護世間，晝夜不離。大力鬼王那羅延等，摩斯首羅28部，諸鬼神等，散之為首，8000鬼神，神足大力，擁護是等，令不怖畏。金剛密跡，大鬼神王，及其眷屬500圖黨，一切皆是。大菩薩等，亦悉擁護。聽是經者，摩尼跋陀，大鬼神王，富那跋陀及金毗羅，阿羅婆帝，賓頭盧騎，黃頭大神，一一諸神，各有500眷屬鬼神，亦常擁護。聽是經者，則多斯那，
阿修羅王及乾闥婆那羅羅毘那娑羅摩尼乾陀及尼犍陀主語大神大飲食神摩訶迦叶金色法神半奇鬼神及半支羅車鉢羅婆有大威德婆那利神檀摩拔羅摩羯陀羅針法鬼神秀利密多勤那次車摩訶婆那及溫陀遮犍摩舍帝復有大神車羅密帝尸摩跋陀薩多奇利多斯波斯阿伽拔羅支羅摩伽央掘摩羅如是等神皆有無量神足大力常勤擁護聽受如是微妙經者阿耨達王娑伽羅王目真輪王伊羅缽王難陀龍王跋難陀王有如是等8000龍王以大神力常來擁護聽是經者晝夜不離波利羅睺阿修羅王毗摩質多及爾茂支閻摩利子波訶離子拘羅基陀及爾犍陀是等皆是阿修羅王有大神力常來擁護聽是經者晝夜不離佉利帝男鬼子母等及500神常來擁護聽是經者若睡若悟旃陀利大鬼神女等佝羅檀提淡人精氣如是等神皆有大力常勤擁護十方世界受持經者大辯天等無量天女功德天等各與眷屬地神堅牢眾席園林果實大神如是諸神心生歡喜悉來擁護愛樂親近是經典者於諸眾生生命色力功德威貌莊嚴倍常五星諸宿變異災怪皆悉能滅無有違如夜餓惡夢吾則憂緒如是惡事皆悉滅盡地神大力勢分甚深是經力故能變其味如是大地自金剛際口168000由旬其中氣味無不遍有悉令湧出潤益眾生是經力故能令地味
釋出地上，厚白柔順，亦讓諸天大得精氣，充溢生力，歡喜快樂，驗浮提內所有諸神，心生歡喜，受樂無量，是經力故，諸天歡喜，百穀果實，皆悉之茂，園苑叢林，其花開敷，香氣必熏，葱溢籬滿，百草樹木生長端直，其體柔軟，無有邪類，驗浮提內所有龍女，其數無量，不可思議，心生歡喜，踴躍無量，在處處莊嚴花池，於其池中生種種花，優鉢羅花、波頭摩花、拘蜜頭花、分陀利花，於自宮殿，隨諸雲霧，令虛空中無有塵翳，諸方清澈，淨潔明了，日黃客焰，方天光明，歡喜踴躍，照諸暗蔽，驗浮檀金，以為宮殿，只住其中，威德無量，日之天子，及以月天，聞是經故，精氣充實，是日天子，出驗浮提，心生歡喜，放於無量，光明明網，遍照諸方，即於出時，放大光芒，開敷種種諸池蓮花，驗浮提內無量果實，隨時成熟，飽諸眾生，是時日月所照殊勝，星宿淨行，不失度數，風雨隨時，豐實熾盛，多窯財寶，無所乏少，是金光明，微妙經典，隨所流布，讀誦之處，其國土境，即得增益，如上所說，無量功德。